同学们大家好，那么在前面呢我们就学习了计算机组成原理以及操作系统这两个部分的内容，那么本节课本章开始呢我们将进入这个计算机网络的学习。那么计算机网络呢同样是这个非常重要的内容，那么希望同学们下来之后呢要认真的听，并且能够结合一些书籍来更好的去理解计算机网络的内容。那么这本章呢我们将会学习的是这个计算机网络的概述篇，那么本节课呢将是这个概述篇的一个导学。那么在这个章节导学里面呢我们将会学习到这个什么是计算机网络，以及计算机网络的分类，还有就是本章内容的一个概览。那么首先呢我们先来了解什么是计算机网络。那么计算机网络呢其实到目前为止呢都没有一个很严格的定义的，那么目前比较主流的一个定义呢是这样子描述的，计算机网络主要是由一些通用的可编程的硬件互联而成的，通过这些硬件可以传输不同类型的数据，并且可以支持广泛和日益增长的应用。这里面呢就是这个计算机网络比较通用的一个解释或者说是一个定义。在这里面呢重点有两个，第一个就是计算机网络它并不仅仅是这个软件的概念，它还包含了这个硬件设备，比如说我们的网卡啦、网线啦、路由器啦等等呢都是属于这个计算机网络里面的。同时呢计算机网络它不仅仅是这个信息的通信，还可以支持广泛的应用。那么这两点呢就是这个定义里面重点的两个内容。那么可能在这里面我们聊这个计算机网络的一个定义或者说一个概念呢其实还是比较模糊的、比较抽象的，那么没关系，在这里面呢我们只需要大概的知道这个计算机网络它是什么东西就好了。那么通过后面的学习呢相信同学们还会对这个计算机网络有更加深刻的认识的。那么了解了什么是计算机网络，我们接下来再来了解这个网络的分类。那么分类呢可以按照这个作用范围来进行分类，那么按照这个网络的作用范围呢可以把这个计算机网络分为这个广域网这个 WAN 以及这个城域网 MAN 还有这个局域网这个 LAN。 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也提到了按照的是这个网络作用的范围，那么这里面呢我们也列举了一个表，这里面广域网它的范围呢有这个几十到几千公里的，主要的区域是跨省或者是跨国。那么城域网呢主要是5000米到50000米的，那么它主要是城市间以及这个城市内的。那么最后呢还有这个局域网，那么局域网呢主要是这个1000米以内的，主要是地区内或者是在家庭里面、公司里面呢主要是这个局域网。那么除了按照这个网络的作用范围来进行分类呢，我们还可以按照这个网络的使用者来进行分类。那么如果按照这个网络的使用者分类呢，可以把网络分为这个公用网络以及这个专用网络。这里面公用的意思就是说所有愿意付钱或者是愿意加入的都可以加入的网络，我们就称之为这个公用网络。那么什么是专用网络呢？专用网络指的是某些部门或者是某些人为了满足特殊的业务需求而建立起来的特殊的网络。那么对于专用网络呢，其实很多军队啦、铁路啦、银行啦、公司啦等等呢都有他们自己的这个专用网络。那么了解了这个网络的分类以后呢，我们再来了解本章的这个内容的一个概览。那么本章呢我们将会学习这个网络的一些概述，在概述这个部分内容呢我们将会学习到网络的这一个发展的历史，对吧，然后呢是这个计算机网络的层次结构，然后呢是这个现代网络的一个拓扑，我们了解拓扑呢可以更加形象的去理解这个计算机网络，还有这个网络的性能指标。那么简单的理解了这个网络的概述之后呢，我们将进入这个物理层的学习。那么物理层呢我们主要是对这个物理层进行简单的介绍的，那么这个物理层的内容呢会偏少，那么主要是因为这个物理层呢它涉及太多的硬件了，所以呢在这里面我们只需要对这个物理层进行一个简单的了解就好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将会学习这个数据链路层，那么数据链路层呢将是比较重要的内容。那么对于数据链路层我们将会学习到这个概述，然后是这个差错检测的方法，
然后是这个最大存储单元 MTU 的一个概念，然后是这个以太网协议。那么以太网协议呢，将会是这个数据链路程里面的重要的内容。那么我们学习了这些内容之后呢，我们就完成这个本章的内容的学习。那么通过这页 PPT 呢，希望同学们可以建立起来本章的内容的一个结构，以更好的学习本章的内容。